你跑车跟外送这样比较起来，哪个会比较好？如果是没有带小孩的情况下跑外送一定都 OK 的，因为我以前跑外送呢，就基本上12小时打满，以我的标准呢，一定做到至少3500块才回家。因为接小孩的关系，早上接小孩去，晚上又要接小孩下课，小孩有3个，不可能骑车送，要去开车把他接送回来。扣除这个换车的时间，再加上要有限的时间内去做完这个工作，那我觉得这收入是大受影响，所以我才会选择换过来跑车。一天都跑几个小时？基本上就是小孩送去8点开始跑，那我5点左右要去接小孩，基本上赚8个小时啦。那以昨天来讲，我8个小时跑了差不多4100块，时间单位的利用效率绝对是比外送来得好的。但是呢，一定要加上负担所有的用车成本了。而且我觉得不管跑车跟外送呢，最重要的就是自律这件事情。哪怕你万一真的心里受到一点不舒服，你就可以下班了。但是重点是这个行业是有做有钱，没做没钱。你虽然不需要请假，但你要负责的是你自己还有你的家人。